大家来追踪的是染疫的居服员到联邦银行开户一个小时，这期间他有把口罩拉下来讲电话。不过呢，当时其实承办业务的行员全程都有戴口罩，那他到底是怎么被传染的？医生就分析了，即便行员是有戴口罩，但是如果像是这个鼻梁的压条还有口罩贴脸处哦，有一些缝隙的时候，一个不小心还是会吸入飞沫感染。还有一些人呢会有一些习惯，像是用口水点钞票。另外呢，像是确诊者他的手接触过的笔唇部上面可能都会有留有病毒。而指挥官陈时中也再次呼吁大家哦，就算呢把口罩都戴好了还是会有风险，毕竟 Omicron 的传播力非常的强，很难用单一方式就把它挡下来，现在一定要用多层次的方式，像是勤洗手、打疫苗，保护自己非常重要。染疫居服员曾到银行开户，但这一个小时的接触到底出现什么问题，才疑似造成承办行员染疫，甚至整间银行爆发群聚感染。居服员曾短时间拉下口罩，而疑似被传染的行员虽然全程都有把口罩戴好，但医师分析，像是鼻梁压条没压好，或是口罩贴脸处也难免会有缝隙，都可能会吸入飞沫。短暂的，就算只有30到60秒拿下来做说话的动作，气流会进出，更容易会传播病毒。也有医师直言，现在戴口罩几乎不会传染的时代已经过去了。以 Omicron 来说，如果两个人靠得太近，或是口水喷太多，还是有可能传染。是不是戴了口罩就一定不会传？没有，有接触到都会有一定的风险，没有办法期待，就是说一种方式就绝对把它阻得住。还有其他行员透露，有遇到不少民众喜欢用口水点钞，甚至有人会用几乎是咳痰的方式让他头皮发麻。而香港也有染疫空服员到药局买洗发精，造成药局老板确诊，也被怀疑是跟现金交易有关。还有专家直言，在对的温度跟湿度的情况下，新冠病毒在钞票表面可以存活2天时间。嘴巴里面有很多细菌和病毒，它会粘在我们的这个钞票上面，纸张上面其实可以存活蛮久的一段时间。他要去银行办事，难免都要写存汇款单，碰到的笔还有身份证件、存款簿都有可能残留病毒。指挥中心强调，不管是拉口罩还是接触物品，都有可能会造成感染。要抵挡传播力超强的 Omicron 病毒，不能只靠一种方法，关键还是要勤洗手、多消毒、全民打疫苗。就你们医生听不懂。